娱乐圈从来都是水深火热，绯闻满天飞。好比红蓉红，她不止歌艺好，情史还相当精彩。经过多次婚姻，最终牵手有小邓丽君之称的张静云，接下来一起来聊下他们的故事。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娱乐新鲜事，我是于小星，每天为您分享最新最爆最好看的娱乐资讯。喜欢的话记得订阅点赞分享，小星在这里等你哟。台语天王洪荣宏4年前爆出婚外情，与第二任妻子陈诗雨离婚，后来他终于道歉，陈选择原谅。原本外界以为两人渴望重修旧好，他却被媒体曝再婚，对象是有小邓丽君封号的歌手张静云。据悉两人低调登记准备宴客，但新人口风很紧，据悉连洪家兄弟都不知情。本刊也接获爆料，指洪荣宏与张静云出席女方南部亲友的婚宴，两人现场就以夫妻相称，还坐在主桌且一起敬酒，宛如是自己婚宴。最后因太多人要合照，两人才先行离开。洪荣宏是宝岛歌王洪一峰的长子，19岁出道就爆红，最知名的女友是台语天后江蕙，两人分手多年后曾在她出登场演唱会同台。他有过2段婚姻，首任妻子是在教会里认识的蒋秀敏，1998年结婚，但仅维持1年就离婚。同年他便与陈诗雨再婚，婚后育有1子2女。他2005年带着家人移民加拿大，却在2013年爆出婚外情，与贵妇苏森同居，甚至把前妻及小孩拒于门外。他昔日经营的良好形象因外遇事件重创，事业卡关3年多后首度举行入行来首次售票演唱会，低调与同是歌手的张静云登记再婚。他原住淡水，与妻子同住台北新家。爆料者透露他们很低调，好像连家人都不太知道，但常常出双入对，只是没有人发现而已。其实小两口关系早有迹可循，他在台北国际会议中心开唱，就邀他模仿邓丽君歌声合唱《甜蜜蜜》。当时他说自己与邓丽君都是从小出来唱歌，都曾在日本发展，所以特别欣赏邓丽君。张静云的声音优美透亮，不输邓丽君，且长相也跟邓丽君有80%相像，让人仿佛穿越时空，早就对她赞不绝口。洪荣宏的感情向来都是日久生情，从江蕙到第一任妻子教友蒋美秀，第二任妻子陈诗雨是他助理，甚至贵妇 Susan 是他合作厂商，全都是窝边草。他与新婚妻子张静云又是同样的嫂，两人同为华特唱片的歌手。而本刊今年中就曾收到爆料，指他会约师妹去他家练唱，还遭唱片公司口头反对，当时被点名邀约的对象就是张静云，没想到两人竟这么快传喜讯。本刊联系洪荣宏好友纪宝如，因他曾担任他创办的台湾优质生命协会理事长，结果他反应错愕，他说洪荣宏很难约，连弟弟洪静瑶约他吃饭，洪荣宏都说想宅在家不出门，显见他非常怕曝光。不过他又透露他办爱传承演唱会邀洪荣宏共襄盛举，他马上开口要让张静云同台。纪宝如笑说他说的是师妹，现在才知道原来是这么一回事。洪荣宏好友曾说他非常想与前妻陈诗雨复合，但最终旧情无法复燃，主因卡在他回不去了。陈诗雨出书时曾透露小女儿曾问过他是否会跟爸爸复合，并说孩子们都很尊重他的想法，但是他已有不错的对象，可惜聚少离多，也与小14岁的严爵传出绯闻，但被他当弟弟。而洪荣宏多次在媒体向他与小孩道歉，表示把复合交给上帝，但他今年3月发片时邀他站台，最后他没现身，再再都显示他已不在他考虑名单内。
据《一周刊》报道，这已经是他第三次婚姻，加上和前妻离婚时，外传是因为他劈腿、偷吃不断，才会造成失败的婚姻，引起不少网友反感。不过他的前妻却在脸书第一时间表态祝福，受访时更称希望他有美好婚姻。谁知道其实他私底下非常受伤呢？有爆料人士指出，虽然两人已经离婚3年多，但是洪荣宏曾不断对外放话，传出疑似想要跟陈诗雨复合的消息，尤其是发片、演唱会，都利用这点当作宣传。他在参加爱传承演唱会时，被媒体问到会不会复合，都模糊带过，引发外界不少遐想。他曾开过2次演唱会和记者会，被媒体问到第三春话题，都斩钉截铁表示没感觉，话题也一直围绕着前妻和孩子，甚至在台北首场演唱会上更找来陈诗雨和孩子们，让演唱会看头十足，孩子们也都上台帮他伴奏演出，看似颇有复合气氛。谁想得到当天在台上合唱的张静云才是洪荣宏的天命真女。有爆料人士表示，陈诗雨对于洪荣宏瞬间闪婚感到非常吃惊，被周刊告知对方带着新婚妻到处参加活动时，他相当错愕，甚至截稿后还一直传简讯询问小孩，足见他们家人都没办法接受。不过事后受访时，陈诗雨表示，其实自己的心情是受孩子影响，只是因为孩子们不知道，他怕孩子们心里不好受。后来洪荣宏约孩子吃饭说明，小孩选择祝福他，陈诗雨就觉得没事了。其实做母亲的都会担心孩子吧，虽然前夫已经没有婚姻关系，但毕竟还是孩子的爹，会受惊难免的。洪荣宏有了第三任妻子后，态度比前2次结婚低调，据了解因他非常在乎小孩和陈诗雨的感受以及洪妈妈的看法，想花时间沟通，所以迟未公开。再者，当年他未完成离婚手续就与小三同居，并以债务不清名义将陈诗雨加拿大名下房子假扣押，又将自己台湾房产过户给他人，这些负面新闻让他身心重挫2年，完全走不出来，得了忧郁症，因此对自己上新闻很戒慎恐惧。至于他与儿女们的关系已修复，他说会努力悔改，他生日孩子为他庆生，演唱会孩子也上台表演。洪荣宏2017年虽与小邓丽君、张静云结婚多年，两人感情仍相当甜蜜，不时在社群媒体上晒照放闪，但随着形势严峻，洪荣宏也传出确诊消息在家休养，让粉丝们有些担心。对此，洪荣宏时隔数天在脸书上贴文暖心提醒非常时期大家要保重，也透过经纪人回报目前身体状况，向粉丝们报平安，这让粉丝们松了一口气，留言替两人加油打气。有媒体爆料，洪荣宏结婚后不到1年和老婆吵架，接下来看看这是怎么回事。接台语歌王洪荣宏在高雄举行人生车站演唱会，曾携爱妻张静云南下短暂定居，为高雄演唱会准备。提到高雄，他说过往曾在高雄驻唱，相当长的时间在高雄，对这里再熟悉不过了。老婆也是高雄人，因而经常陪着老婆回娘家看岳母，想小吃与释放压力，因此这里是自己的第二故乡。不过两人平常相处和平，2017年底结婚以来鲜少争执，可那日却因为演唱会服装而闷战。张静云笑说，平日两人相处十分和平，却为了演唱会服装撞色而闷战。张静云坦言心情郁闷一周，后来洪荣宏体会到老婆的心意后，欣然接受撞色，化解色彩危机。后来洪荣宏妥协，两人台上演出后还被夸赞最甜的情侣装，洪荣宏笑着表示听老婆的最大。此外，
还曾因为歌单争执许久，最后分开两小时沉淀心情，最后同意以一段段的歌曲呈现，两人的歌曲全都唱到，可见两人还是很甜蜜的，对张静云还是很宠的。女星张静云可是因歌声甜美，长相与邓丽君相似，素有小邓丽君的美名，夫妻俩不仅曾合作演唱歌曲，私下更时常一同出席许多活动，好感情人人称羡。可张静云一路走来也挺不易的，她的童年并不好，常还巨大债务。根据自由娱乐报道，洪荣宏现任妻子张静云曾在官方脸书透露，小时候她曾跟着爸爸一起到士林夜市摆摊，当时年仅六七岁的她负责在夜市口站岗，警察一来就要赶快通知爸爸，免得被开罚单。张静云随后于文中提到，当时由于父亲积欠债务，因此父母必须时常带着他搬家，以避免债主追上门。张静云小学不但只读到四年级，期间还换了四间学校。后来八岁那年，父亲不幸因行车意外离去，留下母亲及四个孩子在高雄。当时母亲靠着枕头和千王歌来维持家计。十一岁时，张静云为了赚钱补贴家用而放弃了学业，和妈妈一起做枕头和千王歌。十五岁时和开始从事当时兴起的孝女白琴产业，当时母亲考量琴师的薪资优渥，于是决定送她去学琴。张静云在学了三个月之后顺利成为电子花车的琴师。十七岁那年，张静云遇到了贵人，一位钢琴老师表示能让她学会弹钢琴，并且为她介绍工作。在苦练一年多后，张静云在恩师的协助下接到了人生中第一个钢琴师的工作。而同年，为了弥补缺失的学历，张静云选择一边读国中夜间补课，放学后再去跑场弹琴打工，从此走上了音乐之路。张静云2011年参加邓丽君文教基金会举办的邓丽君歌曲改编比赛，一鸣惊人拿下第一名。2012年5月被制作人张富在南台湾港都大歌厅发掘，隔年就发行国语专辑《千年万年》。他说18岁便自弹自唱驻唱，每月收入约20万元，已有20年的驻唱生涯。回想起过去的点点滴滴，张静云忍不住感慨，他的故事曝光后也激励了周遭无数好友以及网友们。女歌手陈思安更在下方留言鼓励她，虽然童年过着相当辛苦的生活，然而在她的努力之下，一切都过去了。如今的她不仅拥有热爱的事业，更拥有一个相爱的好老公，现在的幸福生活也证明了过往的辛劳都是值得的。57岁的台语歌王洪荣宏3年前与小11岁有小邓丽君之称的张静云结婚，婚后生活甜蜜幸福，是不是还会在网络上大秀恩爱，闪瞎粉丝？没想到结婚至今一直未能有个爱的结晶的夫妻俩，前阵子却在脸书上晒出带孩子一家三口的温馨合照，引起网友热议。洪荣宏与张静云婚后虽然十分甜蜜，但两人却迟迟没有怀孕，看得出目前他们似乎仍沉浸在两人的甜蜜世界。直到去年，张静云突然在脸书上po出一张她与老公带小孩的约会合影，只见照片中洪荣宏用满是关爱的眼神看着太太与一个小女孩玩得不亦乐乎，加上张静云所写一家三口的留言，模样真的幸福极了。但这则贴文也很快就引来网友的留言，原来你们俩偷跑去生小孩呀，似乎是不相信，但张静云却煞有其事的回应，时间过得真快，不知不觉已经长这么大了，很有效率吧。与网友一搭一唱的对话顿时又引起一波热烈讨论。然而夫妻俩当下对此都没有正面回应，让不少网友对真相究竟如何实在心痒难耐。后来还是洪荣宏的好友也回复，每次见到张静云的肚子都是平坦的，不像是有怀孕，应该不是他们的小孩。随后张静云也终于表示，那时说是一家三口，单纯仅是就着照片画面的感受去说，跟粉丝的互动也是一时兴起开的玩笑，并没有要骗大家的意，也谢谢来自各界的关心。
而说起婚姻，洪荣宏也曾自白，在与张静云结婚前，因为经历了外遇、婚变等各种新闻缠身的人生低潮，再加上心中对前妻陈诗雨的愧疚，他曾患上心理疾病，甚至还一度想了结自己，最后好不容易靠着信仰才走出了这段长达一年的低潮，也终于得到陈诗雨的谅解，也很感谢对方最后愿意献上祝福，恭喜我孩子的父亲再婚了，我和孩子们都替他高兴。如今恩爱的夫妻俩牵手也迈入第四个年头，每年都会带着爱妻出国散心的洪荣宏，今年因为疫情无奈暂缓了原定的计划，对此他也忍不住透过怀念去年的夫妻之旅来抚慰失望的心情，更直言当时两人到多伦多是参加了心灵课程，至今让他难以忘怀。一起当时的情况，洪荣宏坦言，在课程中仿佛回到学生时代，从画画、跳舞、音乐、艺术培养，享受当地大自然的洗涤，在那里将过去不知不觉受到的委屈伤害，借由艺术的力量获得疗愈。这是夫妻俩在这趟旅行前都不曾想过的大收获，也为彼此创下了最温馨甜蜜的回忆。金曲歌王洪荣宏举行记者会，现场自弹自唱，演唱多首新曲，与有小邓丽君封号的爱妻张静云对唱《云中花》，并甜蜜喊话：“我一生为我太太陶醉。”人生的新阶段开始，57岁的洪荣宏认为，现在的心情宛如雨后天晴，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在对的时间遇到对的人，真的很幸福。他现场签署爱妻十大守则，包括分担家事、陪他逛街、努力做个有肩膀的男人、对他大方一些、努力给他好的生活等。张静云给予高评价说，他是真的有做到，超乎我想象，生活很简朴，胃口也要求不高，我不太会煮饭，他都很捧场。金砖给予张静云对唱三首歌曲，洪荣宏笑说，我们俩的歌声属柔性的，没有冲突感，演唱非常的契合，张静云的歌声轻柔，有着甜甜的味道，两人将在演唱会上合唱。张静云坦言，在歌王面前唱歌压力大，洪荣宏笑说，我都是爱的鼓励，不要嫌他，要夸奖他。谈及夫妻相处，洪荣宏坦言两人也会有意见不同的时候，但太太都会尊重给予支持，让他能无后顾之忧地往前冲，绝不生气到日落，所以碰到很多事情当天都会尽量地及时沟通，不会放到隔日。吵架时通常是洪荣宏先道歉，我会先去牵他的手。张静云则说，也许我们都是从小以弹唱歌手出道，两人有着许多共同的经历可分享，让我们有很多的机会能了解彼此。出道50年来，洪荣宏经历异界人生的起起伏伏，如同车站般一站接一站，他认为每一站都有着不同的转折风景，有期待的，也有不想面对的，但仍要一直的往前进。张静云和洪荣宏同属华特唱片，已出道约25年，两人才交往半年就闪婚，被怀疑有喜。对此，洪荣宏的经纪人表示不清楚，但洪荣宏笃信基督教，遵守禁止婚前性行为，所以应该不是先有后婚。两人是在洪荣宏演唱会前的餐叙认识，制作单位安排张静云担任洪荣宏新曲演唱会其中一名嘉宾，两人多次彩排，日久生情而擦出爱火。洪荣宏的经纪人说，洪荣宏觉得在对的时间遇到对的人，不想再错失拥有幸福的机会，但顾虑孩子感受，对于再婚考虑颇久，得到孩子祝福后决定再次走入婚姻。56岁的台语歌王洪荣宏，19岁时靠着演唱《一只小雨伞》而红遍全台，后来更是靠着多首脍炙人口的歌曲接连获得金曲奖的肯定。但演艺事业一帆风顺的他，却经历两次婚姻，直到2年前他才与小11岁的小邓丽君之称的张静云闪婚，过上甜蜜的生活，还常常在网络上放闪。不料一直没有小孩的他们，近日却在脸书上po照一家三口，引起网友热议。此外，洪荣宏在与张静云结婚前，因为经历了外遇、婚变等各种新闻缠身的人生低潮，再加上心中
对前妻陈诗雨的愧疚，他曾患上心理疾病，甚至还一度想了结自己，最后好不容易靠着信仰才走出了这段长达一年的低潮，也终于得到了陈诗雨的谅解，并大方献上祝福，恭喜我孩子的父亲再婚了，我和孩子们都替他高兴。洪荣宏出身台湾音乐世家，唱出的歌曲超过2000首，在80年代，他的闽南语歌曲传唱在台湾的大街小巷，是那个时代的天王级人物。到如今，洪荣宏在台语乐坛的地位仍受尊敬，但更让人津津乐道的还是有关他的感情史。都说自古才子多风流，洪荣宏现今57岁，却又有3段婚姻，期间也不乏出轨小三等让人大跌眼镜的丑闻。洪荣宏第一段婚姻在1998年，妻子是蒋秀美，两人相识于教会，不过这段婚姻只维持了1年便以离婚收场。同年，洪荣宏与陈诗雨迅速结婚，陈诗雨原来是词曲创作人，洪荣宏借工作的机会搭讪陈诗雨，邀请他一起创作，后又请他当自己的私人助理，两人因此相识结婚。不得不说，洪荣宏的撩妹套路真是信手拈来。陈诗雨在婚后因为体质原因流产5次，在2000年终于怀孕成功，但孩子早产，健康状况不如普通小孩，陈诗雨在生完孩子后隐退娱乐圈，一家人移民加拿大，但洪荣宏在外却花边新闻不断，2014年被曝婚外情，和贵妇小三徐淑荣同居。洪荣宏和妻子在加拿大协议分居后开始失联，以债务不清的名义将妻子在加拿大的房子扣押，后期还没有付生活费给妻子儿女。陈诗雨只好带着3个孩子去到徐淑荣的住处找洪荣宏，但却被洪荣宏拒之门外，还打电话叫警察来赶走母子4人。这件事情曝光后引起争议，洪荣宏因此被贴上负心汉的标签。时隔2年后，洪荣宏在媒体面前卖惨，称自己这2年来受负面信息所困扰，患上抑郁症，一度想轻生自杀，还向妻子儿女道歉，表示愿意弥补过错。陈诗雨也透过友人回应早已原谅，一切看缘分。现在看来，洪荣宏挑选道歉的时机很恰当，因为2017年5月，洪荣宏在台北开演唱会，这一道歉声明让人不得不怀疑是为了挽回声誉。不过此举并没有多大的效果，演唱会门票开卖5天后，销售量还不到4成。这也不难理解，洪荣宏的歌迷大多是老一辈，观念比较保守，不会轻易为丑闻缠身的明星买单。加上洪荣宏常年酗酒，嗓音不如从前。之后洪荣宏在台北开演唱会，陈诗雨还带着孩子出席。在这1年内，洪荣宏发片、演唱会宣传都不断提及前妻和孩子，大家都以为洪荣宏浪子回头要重新追求前妻，但事实证明，洪荣宏还是那个洪荣宏，他迎来了人生中的4个女人，突然就宣布和小邓丽君张静云结婚。洪荣宏与张静云相差11岁，今年5月两人还一起同台亮相，在媒体面前的夫妻俩恩爱有加，还甜蜜称即使有争执也会及时沟通，绝不会生气到日落。按照洪荣宏几次闪婚闪离的速度，不知道这段婚姻能否长长久久呢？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大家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们下期再见。